青埔之子天空步道还没开放就造成轰动，位在台11线41公里处的新丰隧道外侧，是进入新基隧道的旧路。虽然有纽泽西护栏阻挡车辆进去，但民众还是直接闯入。青埔之子天空步道使用 H 钢及强化玻璃打造出150公尺的透明步道。走在透明步道上，不仅能享受站在悬崖的快感，还能观赏海景。 预计春节前试营运，公测的部分呢，现在都在进行赶工的状态下。那我们也跟厂商协调，如果是在过年前可以把这个公测的部分都如期的完善的话，那我们乡长是希望说可以试营运。而旧的新基隧道内部打造成光雕隧道，展示封滨乡内三大原住民族群文化祭典解说及青埔之子。 故事由来，目前隧道里面有，三大族群，我们把他们的一些所有的一个族群的一个内容都全部秀在我们的隧道里面，那会把青埔之子端癌的这个故事墙的一个文字叙述也会在那边呈现出来。这条天空步道路线是东海岸阿美族人的古道，悬崖峭壁的古道几乎没有落脚点，虽然步道还没有完工就爆红。 让工部门很伤脑筋，封滨乡公所强调，步道栏杆还有改进空间，呼吁游客等待安全设施完善，加上步道二期工程完工之后再来参观，否则施工期间万一有状况，公家单位负担不起，赔偿责任。记者高兆白、黄连峰斌采访报道。